Hello，大家好，我是爱来中文教程的蒙大树。今天呢，咱们讲一下另外一个重点的功能，叫做压缩啊。其实的话，如果你会混音，学好 EQ、压缩、混响、delay 这4种，就可以去做一个歌曲了啊。那我用中文和英文同时再说一遍 ：EQ、compressor、reverb、delay，对应的是均衡、压缩、混响、延迟。把这4项学会以后，基本上你的混音的工作大部分就在这里面了，70%的工作就已经做完了。那后面再有一些工作的话，可能就涉及到一些每个人的想法，每个人设计这个音乐怎么样设计不一样而不一样了。那现在我们讲压缩，压缩是在这个混音里面非常大的一门学问。那在压缩里面的话，本质上来讲，我们现在讲压缩是干什么的？那比如我们现在看比如说我们现在看这个波形，这儿声音小，这儿声音大这儿声音又小了。那如果我在这个歌曲里面的话，我的伴奏是恒定的，那么它的声音大声音小可能在这儿，它就前边就可能听不清楚那后面的话可能声音又太大。我如果想要它有一个比如说差不多没有那么大的起伏，那可能在正常情况下我就要去不断的调整音量大小。那这个压缩呢，就是要调这个音量大小的。我们可以看一下正常情况下，比如说我这儿调，我可能在这儿我加3个 dB，然后我在这儿调，我在这儿再加3个 dB。如果你在多轨里面的话，你可以就是按这个刀片把它切开，然后再去加它的 dB 刀片键就在这儿这个的话我们就是不再专门讲了，在单轨里面就把它讲掉。那这样的话，你可以看它相对来讲就是大小音量就差不多了。但是你这样的是不精确的，所以说我们就是要通过压缩器，就像一个自动的推子一样这儿小的给它推上去一点，这儿大的给它推下去一点。那我们从头开始再看比如说我们这一轨我要加压缩，加压缩的话，我可以在这儿加，也可以在这儿加。在这儿的话，就是你调完以后就直接它就生效了，就把以前的给改了。在这儿的话，你可以加但它并不生效最后的话它才会去生效，一块生效。你看这是一个机架，好多的就可以调可以加。我在这儿加一个压缩，压缩的话我还用它自带的里面的话叫这个振幅与压线压线为什么叫压线呢？其实这个压缩就是同样一个压缩器，它用的功能不一样，它的叫法不一样。那往下，比如说这个声音往下的话就叫压缩，往上的话叫拓展器。那么我如果强制让它到一个水平的话，叫限制器。那同时的话，如果比如说低于这个某一个水平，我不让它发声音的话，就叫门，叫噪声门这个的话涉及到太多，我们这里不讲，我们就讲最简单的压缩压缩也不简单，能把压缩给用好了，你的混音的一半的工作就已经完成了然后我们压缩的话，在这边去用一个单段的单频的压缩就多频的压缩通常会用于母带制作，我们就是用单段的压缩。压缩的话里面会通常有这几个值，一个是阈值，一个是比例，一个是起叫这个建立时间，这边写的是起奏中文版怎么翻译就怎么翻译吧。然后这个 release 叫这个释放然后输出增益。那在这里面的话，我们记着这几个值就可以了，我不用这个给你讲，因为用这个的话它不是很直观，所以的话你看你可能我讲完了你看的也不是很明白。我还是用一个大家比较常用的一个 Waves， 然后用一个 Waves 的 C 那在这儿的话一样就是刚才那几个参数，比如说门线threshold， 然后的话比例叫 ratio， 然后的 attack 建立时间release 叫释放时间。那这样的话就比较明显了。那 threshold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声音下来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声音进来以后，它这儿会跑。那建立一个在什么情况下的时候开始启动压缩器这就相当于一个开关的一个触发器比如说我设到负这个20 dB 这个threshold， 那也就是说当这个电平达到这儿的时候就开始压缩我们到这儿，这个地方就已经达到这儿了，就开始压缩了。那为什么压缩以后感觉没有变呢？是因为我的压缩比调的是1:1。压缩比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超过以后，比如说
超过了4个分贝，如果是1:1的话，超过4分贝还是输出4分贝啊。那么如果是2:1的话，超出4分贝除以2，那就是它只输出2分贝啊。除以2就是把这个之前的就砍掉一半，剩下一半就压扁了，就不要了啊。就是也不说不要了，就压一块了，4分贝压成2分贝。那如果我这个 ratio 啊输的是4的话，那就是多出来4分贝就被压成多出来1分贝去出来这个音量。我们可以看一下，哎，这边这个曲线啊，直线已经变曲线了。我们到4分贝，通常人声其实用不了那么大啊。我们到4分贝再看，哎，这个地方就已经开始往下压了。超过这个位置，它就不是直接往上走，而是压着走啊。那如果相对来讲没有超的，就不干涉它，这没有超就不干涉它，那导致我们整体出来的这个波形呢，就可能就可以会变。那怎么变呢？就是说这本来没有干涉的，那就还是这么大，那其他的那就干涉掉的呢，那就可能会小一点，那就它相对的这个大小就会变啊。这个的话，建立时间啊，我先在这儿讲这些理论，完了以后我到那儿一变这波形你就明白了。建立时间的话，这上面是2个毫秒啊，也就是说，当它检测到超了，用2个毫秒开始打开这个压缩器。那如果你打开的时间比较长，那相对启动的时间比较慢。那这个的话，对于一些乐器是非常重要的。比如说你敲一鼓，对吧？你敲鼓当一声，完了以后，如果你把这个压缩器打开，你时间非常快，你把它当了一声，那个头都压扁了，它就没有劲儿了，这就扁平的。如果你把那个头放过去，你只压后边的尾声，那就显得这个鼓的劲儿很足啊。那这个释放时间就是说我压了以后，我什么时候把它放开，什么时候把这个开关给关掉。那众说纷纭这个释放时间，那释放时间的话，你可以自己听，也可以就是感觉，那也可以这个有一些老师也教的有一些公式，那公式是60除以你的这个节拍，比如说这首歌是每分钟90拍、120拍、140拍等等，60除以那个拍数就是这个毫秒数。那这种的话基本上就是自动的，因为有一些是自动的，自动的通常就按这个算啊，应该就是按照你的节拍数给你核算出来一个。你也可以手动啊。如果长话短说啊，就是说简单粗暴一点的绝招，建立和释放时间只有4种。第一种，特别快的建立，特别快的释放；第二种，特别慢的建立，特别慢的释放；第三种，快建立慢释放；第四种，慢建立快释放。啊，你就这种4种里面，你如果不确定你就调哪种合适你就用哪一种啊。当然你不一定非要做的我这么极端，我大致就是给你一个引子啊。这些的话也不是我研究出来的，也是我从这个美国的一些格莱美获奖录音师那边、混音师那边学过来的。那你这释放时间如果是自动的话，它应该就是按节拍给你算的啊。你自己也可以按节拍算，这个取决于你自己的风格啊。不同的乐器、不同的音乐需要用不同的态度来对待啊。那么我们现在就是看懂了这个压缩，我们到这里面用Audition 里面的自带的压缩器。好，我们这个比如阈值，我们来听着操作着。Shine through and they say why we can't stop all this sacrifice. I know that all the lies became the stone in your heart. 最后的输入，因为你把它压的扁了，你需要就是给它补偿一些音补偿一些增益，否则的话，您的整体声音就下来了。你补偿多少，根据你压的多厉害，你去操作的补偿多少。那大致我们就是来听一下之前跟之后有什么区别。Until fear I knew the blind can open light shine through and they say why we can't。 好，如果我们确定的话，在处理完以后，我们可以看到相对了它这个声音的大小就变得没有那么悬殊了这个的话是不是你想要的你再根据你听再去调整。
如果是，那就这样；如果不是的话，你再调整。通常的话，我们在多回里面就是直接是不会让它破坏性的生成文件，在这儿操作就是用听的，而不是用看的。用看我只是让你直观的了解一下，压缩就是把这个声音给压瓷实了大小的这个叫动态，把它做的没有那么大的动态。好了，本期内容就到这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教程的话，可以登录到我们的网站注册查看所有的教程，也欢迎关注我们的微博、微信，因为我们的教程会在第一时间在那里推送限免因为我们教程后期都会收费我是蒙大树，再见。